你啥个还真的不答应我啊？街上那些女人应该都穿的杨柳细腰的，带你跟那骚样的，带你去这么事呢？我骚样的，有些男人才不要脸不？不给媳妇儿钱花，还想媳妇儿勤俭持家，还想媳妇儿貌美如花。又想马儿好，又想马儿不吃草啊，又想叫他当牛种马的来服侍你，又想叫他长得貌美如花的来陪伴你。你怕是王八骑到凤凰背，你跟白日天周大梦不？我一句话都没说，你看噼噼啪啪的搞了一大堆。蛮荒，我跟你说，好枪难挡四面风，干的没得两头甜。下厨房的不温柔，温柔的没得主见，有主见的没得女人味儿，有女人味儿的又乱花钱啊，不乱花钱的又不会打扮，会打扮的你又不放心，放心你又看不入眼。女人咋可能样样都占钱回来？她是人又不是神。你不是神，你是神经病。个怪罗相，黑人，现在这个社会吧，你有个媳妇都不错了。你还饱含着不知我含着己，得到了还不珍惜。哎，你是高点还是帅点还是有钱点啊？你是疼他宠他关心他呀？你要是一样没得不，你个滚软去。哦，没日本你都是好的，你还不得了了。哎呦我的妈！